台中的新社是桃仔的重要产地。今年寒天因为旱害甲大雨来算长，桃仔结果率真低，只有2成到3成，农民是忧头苦面。 这是台中新社一个桃仔园的状况。农友表示，今年冬天的寒流是一波接一波，造成今年桃仔的收成真歹。就修炼湿冷，它不会授粉，所以今年的桃子走果率很低。今年2月桃仔开花时，拄着寒流，再加上雨水伤济，结果敢若2到3成，损失是真悬。若气温无到15度的时，果子树嘛会启动休困，停止生长。正常的话。 都要蔬果，现在这个都没有蔬果，还要有那个空的地方都没有果实啊。全台中种桃仔的面积大约是1100多公顷，其中新社甲东势各占1/3。面对这波严重的损失，农友是马口无目屎，嘛祈求后续的采收期气候会当稳定，上无互今年有收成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